当我用放屁音效整蛊吃货媳妇，看她会是什么反应。打开提前录制好的放屁音效。有人。又开始吃了，来个狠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不是你咋回事啊？还别人吃饭了，你这在这噼里啪啦噼里啪啦的啊？不是，我肚里有点不得劲儿。你肚子不得劲儿，你出去，你不要影响人家别人食欲啊，这还怎么吃啊？你吃吧，我不放了。恶心死了，臭死了，都吃不下去了。这不吃的挺香吗？给你来个连环屁。不是你他妈到底吃啥了呀？啊！他怎么还问配方呢？你又吃什么啊？我可能是冻住了，肚子有点不得劲儿。你冻住了，你上厕所呀，出去放，烦死了！你吃好不吃了？好，你吃吧，我肚子不热热都没事了。我都熏透了还咋待呀？臭死了！我他妈来了！面对疾风吧。怎么没有反应？这说玩什么来这么入迷呀？体育游戏爽爆了，我跟你说啊！你看这一盘下去，那满屏金币噼里啪啦就爆太上头了。完美还原经典街机手感，12块暴力更没得说，开局就能让你玩爽，体验大佬的感觉啊！画面很酷炫，现在去公众号搜一下就能玩。哦，回头我也下载一个玩玩。不是你个屁劲，你在客厅玩呗，离我远点。这我们空气好。真服了你了，你别放了啊！你再放你就给我滚出去！哎呀，我不放了。对不起了媳妇儿，来个连汤带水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拉裤头子了！哎呀，媳妇儿，你给我拿点人力去，快点儿！上厕所呀！可是给我拿点纸，我兜里来不该兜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快点儿！干啥？我以为是个霹雳，快点儿啊！等会抹个一手黄豆酱。谢谢啊，媳妇儿。不好意思啊。